到前方站的时候，等会儿我们车站会有人来和您交接啊，我会过来带您下车的啊，您不要着急。入路以来，从朴素到高铁，从列车员到列车长，已经有20几年了。今年是我的最后一次春运，我要站好最后一班岗，圆满的画上句号。以前我们查验车票的时候是用本子查验，不仅要打扰旅客，而且我们的工作也比较慢。现在我们都是用交互机查验车票，上面都有旅客的信息，大大方便了我们的工作效率。高1605次1到8乘务员，当心，先往里走啊！上车以后往里走，上车以后。您到哪儿下？到温州南。到温州南刚上的是吧？好的，是坐5A。好的，然后我看一下。1年1度的春运已经开始，回家的路是最温暖的路，祝大家能够开开心心的坐车，平平安安的回家。